大家好，我是清浅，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下入秋之后呢，如何养护好我们的紫竹梅。首先呢，紫竹梅它是比较怕冷的，当我们当地的气温呢在10度以下呢，我们最好是搬在室内过冬，这样子呢，它会长势会比较好一些。如果在户外的话，它上面的叶片呢全部会黄掉，只有等到来年春天气温上升的时候呢，才会从底下冒出新的枝条出来。今天通过这个视频呢，跟大家分享一下它的养护的方法。首先呢，因为像紫竹梅，它的茎干和叶片呢都是属于比较厚实的，含水分也比较多，所以呢，我们平时在配土上面呢，一定要疏松透气、肥沃的土壤，不积水，干透、浇透，最好呢。是让它保持全日照的光照，这样子呢，它的株型才会紧凑，叶片会厚实。如果缺少光照，它很容易造成它的土长，然后根，它的茎干呢会变得很细弱。还有一个呢，就是关于紫竹梅它爆盆的一个方法。如果紫竹梅的植株呢长得比较稀疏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通过修剪它的枝条来达到整个盆形饱满的一个状态。看我这个都已经修剪过很多次了。紫竹梅呢，它是通过扦插也能繁殖出来的。我们可以将土长的或者长势不太好的枝条给它修剪掉，然后它会在每个叶片处呢生长出新的侧枝。平时呢，它所需要的就是含磷钾、有机肥的元素会多一点，这样子长出来的叶片呢才会紧凑饱满。还有一个防止土长的方法呢，就是增加它的光照时长，也可以达到一个株型饱满的一个状态。看，这个是修剪的新长出来的这种侧枝。紫竹梅它的养护也是相当简单的，而且它的颜色比较独特，是这种深紫色的。不管是摆在家里面，或者是摆在户外呢，放在绿植和鲜花一起，它都是比较打眼的。我是每天分享养花小知识的清浅，如果喜欢我，记得点赞、收藏、转发、分享出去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